哦，没关系，我讲哈。来，我们先看第一个式子，这是 P0的时候嘛，对不对 ？P0的时候，他选了 x0。在这个 P0的时候，你如果搞不清楚的话，请你用1画一下。这里是不是就是大于等于的范围？对不对？大于等于的范围在这里，然后它大于等于这个范围嘛，对不对？好，所以只要在这个线上或这个范围里面的，都叫做什么？对，都叫做买不起，买得起。好，所以请问在 P0的时候，他买不买得起 xy？ 买得起。好，那他为什么选 x0？ 对，好，所以他偏好 x， 他偏好 x， 先写一下，这样不会搞错哦。好，那为什么到 P1 的时候他会选 xy？ 你怎么判断他买不起？他在他的上面，他没有在这个范围里面，这个范围里面才是买得起嘛。结果他跑到外面去了，所以是因为买不起。所以有没有违背？没有违背弱公理。OK， 好，所以这个就叫做不矛盾，不矛盾啊。这样会判断哈，可以哦。好，那我们再换一个题目来画画看哈。待会我就用数字的题目来给你看哦。好，我们先用图形来看哈。好，来，请同学帮我判断一下。P0的时候他选 x0，P1 的时候他选 xy， 符不符合弱公理 ？P0的时候他选择 x0，P0的时候他选择 x0， 你先判断他能不能买得起 xy， 可以，对不对？可以嘛？哈，好，所以理论上应该 x0是他比较喜欢的，对不对？好，所以在 P1 的时候他为什么选择 xy？理论上应该是什么？买不起 x0， 可是在这个情况之下，他能不能买得起？可以，所以他有没有符合弱公理？没有符合弱公理，所以它跟弱公理是矛盾的。这样会判断了哈？了解哈？好，我们再做一题看看，一起看看哈。这样是 x1， 这是 x2， 这是 p。发展一下。违背这个才叫做违背弱公理。那如果他一开始命题不成立，就也不算违背，不算矛盾。OK， 好，来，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题目，在 P0的时候，他选 x0， 请问他买不买得起 xy？ 在这里怎么会说买得起？画在这里耶，我画在这里耶，买得起吗？我画太靠近了吗？好，那我画出来一点。对，买得起吗？买不起，有没有矛盾？它其实是第一个式子就不成立了，但是没有人规定它一定要是那个原因嘛。P0的时候选择 x0， 有没有人规定一定要是 x， 一定要买得起 xy？ 并没有人规定，是如果买得起 xy 的话，那下一个阶段 P1 选 xy 就是应该会是因为 P1 的时候买不起 x0。它只要符合后半部，就是前半部符合，你才要去看后半部符不符合。那如果前半部就不符合，那请问 P0的时候他为什么选 x0？ 正题 P0的时候他为什么选 x0？ 因为买不起 xy 嘛，那有什么好矛盾的吗？没有，它不会矛盾。OK， 所以这个也是不矛盾的。你要讲它矛盾，一定是第一个成立，但是第二个不成立，才叫做矛盾。啊，如果第一个就不成立了，就表示它是另外一个原因了，所以就没有所谓矛盾的问题了。
这样可以吗？好，如果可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课本的题目啊。课本的220页，220页啊。我把下面的留着，我们看第一题。刚刚只是用图啊，这次是真的要把它算进去了。好，我们来算算看，它符不符合？从0到1，1到2，它符不符合弱公理啊？好，那你就真的得把每个数字带进去哦。来，我们来算算看，这是第0期的，然后在价格1跟2的时候，他选择消费1跟2；到了第1期的时候，价格变成2跟1，他选择消费2跟1。好，那我们来看看它满不满足弱公理。那你要怎么做？你要先算这，先把每个数字带进去看，看谁大于谁，然后再判断说，哎，那他有没有买得起而不买？然后他如果买得起而不买，那为什么下一期他变成买1？然后去看看说，哎，是不是因为在 P1 的时候他买不起？所以要把每一个数字带进去，就这里每个数字，来，请问一下 P10 是多少？1 ，X10 是多少？1 ，P20 2 ，X20 X11 X11 2 X21 1，这样知道了哈？好，那就把每个数字合办。P11 多少？2。P21，如果搞不清楚的话，我写一下，这个是 P 第0期的，这两个，看到 OK， 可以吗？这个呢是第1期的 P2。OK， 好，这个呢是第0期的 X1 X2， 这是第1期的 X1 X2。这样应该懂吧？懂哈？好，那你这两个先比比看符不符合，然后后面两个要再比比看。所以我这个只写第0期跟第1期来比，那你还要去比第1期跟第2期，然后才看说它是不是整个都符合弱公理。算一下哈，你们不要问我说老师有没有加分，写在笔记上。我先算一个给你们看哈，我先算第一个式子的左边 ，P10 X10加 P20 X20，我先算哈，好。那这个就是要一项一项算，这4个东西都不一样，这一项算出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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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去比大小，可以吗？好，那我先把这些数字都带进去。刚刚讲 P10是多少？表格上看一下，1。X10是多少？1，对。P20是多少？2。X20是多少？2，所以这样加起来多少？1加4等于5。这是第一个式子的左边是5 ，OK 吗？好，再看第二个式子啊，第一个式子的右边，第一个式子的右边是这样 ，OK。好，这里一样，对不对？好，来 X11
2，那 x 21是多少？2，不是哦，1，对，这样加起来多少？4。5有没有比4大？有，所以表示他怎么样？买得起。表示哈，他在 P0的时候买得起 X1 而不买。在 P0的时候，他买得起 X1 而不买，他选择了 X0，表示什么意思？他比较喜欢 X0。好，那你如果要说他符合弱公理的话，那在 P1 的时候，他为什么会选择 X1？ 是因为 P1 的时候他买不起 X0的，他买不起的，所以我们要算第2个式子。P1 的时候，他到底能不能买得起呢？你得先看看 P1 的时候买 X1 要花多少。OK， 好，来 P1 的时候2买 X1，P1 的时候买 X1 要花5块钱，对不对？P1 的时候买 X1 要花5块钱，那 P1 的时候如果要去买 X0的话呢？买 X0的话要花多少钱？啊，那我们就算出来看 ，P1 的时候要买 X0要花多少钱？4块钱，买得起吗？买得起耶。那这个人怎么了？这个人叫做不符合显示性偏好弱公，他矛盾了，这件事情就矛盾。你不要说他偏好改变了，没有哈，我们说这个人是不理性的，他不符合显示性偏好的弱公，矛盾。好，你要说它矛盾，一个就好，你前面就发现它矛盾，就不用往下算。但如果有一个题目呢，你算到这里，它没有矛盾，你可以很放心的就说它没有矛盾吗？不行，你还要再往下算，再往下算。1的时候他选 X1，P2 的时候他选 X2，还要再检查一次。OK， 然后再来呢，0跟2也还要再检查一次。3个都检查完了，没问题了，才说没有矛盾，所以很痛苦哈。你要说它没有矛盾的时候，是要检查3次的，两要讲。但是如果一开始你就发现它矛盾，这个题目算是对我们很好的啊，一开始就让我们发现它矛盾，而不是算了3次，第3次才发现。任何两个之间都要符合这样子的情况，才叫做满足弱公理。沟通。但是你其实只要弄熟了，你只要知道 P0 代表什么 ，X0 代表什么 ，P1 代表什么 ，X1 代表什么，好，那就搞清楚就好了。好，后面这个我再算下面这个，我再算下面这个，上面那个我们已经算出来了，就是在 P0的时候，这个消费者选择 X0。上面那个是什么？在 P0的时候，消费者买 X0要花5块钱，那他能不能买得起 X1 呢？是买得起的，所以表示就是在 P0的时候，他买得起 X1 而不买，所以表示 X0是他比较喜欢的 ，X1 是他比较不喜欢的，对不对？有偏好了嘛？好。有偏好以后呢，你先判断出他已经有偏好了，他是喜欢 X0。可是为什么到 P1 的时候呢，他却选择 X1？ 这是我的假设哈，就是只要我写 P0，他就是选 X0； 只要是 P1，他就是选 X1。OK， 好。那在 P1 的时候呢，他选了 X1， 好，那理论上 P1 的时候，如果他买得起 X0。他却选择 X1， 就表示这个人变来变去，对不对？在 P1 的时候，他买得起 X0， 却选了 X1。可是刚刚在 P0 的时候，他买得起 X1， 却选了 X0， 是不是他改变了？他变了，这个就叫矛盾。
我们不能让它变。好，那它为什么不能变？它不能变，要怎么证明它没有变？就是到 P1 价格的时候，它变成什么？只能是因为买不起 X0， 只能是因为买不起 X0， 所以它不得不选 X1。所以他会选 X1 的原因，是因为买不起 X0。那我们就要去证明看看它是不是这样。结果发现，哎，糟糕 ！P1 的时候呢，他选 X1， 可是 P1 的时候他是买得起 X0 的，所以这里是不是变成他买得起 X0 却不买？这里呢是买得起 X1 却不买，所以上面呢他是喜欢 X0， 下面却又代表他喜欢 X1， 所以他就矛盾。这样懂意思吗？了解了哈。好，所以我们如果得到的结果是这个比较小，这个比较大，就可以了，就没有矛盾。这样懂意思吗？来，那我们来算算看，1跟2有没有矛盾？虽然不用算了，因为它已经矛盾了，你不用往下算了。但是我们再算算看，有没有不矛盾的情况啊？好，那等于是让同学多练习一下。来，我们练习1跟2。1跟2的意思是这样哈，就是在你不怕错的话哈，你上标先写，然后这里再来写下标。这 P1、X1、P2、X2 这样。X1 就是以前的 X，X2 就是以前的 Y。我可以先写 X 跟 Y。好，那因为我要让它再可以再扩充，所以我不得不把它改成 X1、X2。OK， 好，来，那我们现在来看哈，在 P1 的时候他选了 X1。好，那你算算看，那在 P1 的时候，他能不能买得起 X2？OK， 来，那我们现在算一下这个 P1 的时候买 X1 要花多少钱？刚刚算过了吗？刚刚有没有算？5，对，好。那 P1 的时候如果要买 X2 要花多少？所以我就用2乘以买 X2 是2，对不对？然后呢，1乘以2要花多少？6。OK， 好。P1 的时候能够买得起 X2 吗？买不起，买不起 X2， 所以你不用往下算，这个没有矛盾，因为我们不知道它到底有没有比较偏好 X1， 就是 X1 跟 X2 到底它比较偏好谁，我们是不知道的，因为它并没有买得起 X2 而不买嘛，它是因为买不起 X2 啦，那就没得比下去，所以你从这里没有办法判断它是不是矛盾。OK， 你没办法证明它矛盾，你就要说它是不矛盾。这个就不叫矛盾 ，OK， 所以1跟2比没有矛盾。好，那我们再来比0跟2好了，0跟2啊，0跟2，哎 ，sorry， 错了，这是1、2、1、2啊，0跟2。好啦，我们来比0跟2。0跟2来比，我们来看看它是因为买不起 X2， 还是买得起 X2 而不买。好，所以我们来判断一下，来，这样能算吗？所以这里面比起来的话是P1是所以你不能说它到底比较偏好谁哦，从这里也没办法判断它偏好谁哦。好，这里你可以判断了，对不对 ？P0时买得起 X1 而不买，所以它是比较喜欢 X0 的，对不对？好，那这里的话呢，是 P1 的时候买得起 X0 而不买，所以从这里你得到 X1比 X0 好，所以我们才说它矛盾，对不对？好，好来，那这里的话是买不起，所以没办法比，就是 X1 跟 X2 的偏好没办法比。好，那我们来看0跟2来比 ，OK， 0的我们算好的是5，对不对？好，来2的我们看看，在 P0 的时候买得起 X2 吗？1乘以2加2乘以2，哎，也是6，好，所以也是 P0 的时候呢是买不起什么 X2，
所以也没办法比 x0跟 x2，我们也不知道它到底比较偏好谁，因为它也不矛盾，但就只有第一个矛盾。好，那你要证明不矛盾，你要3个都算完才叫做不矛盾。但是其中有任何一个矛盾，你这一题就叫做矛盾。好，那因为我们在最前面就已经矛盾了，所以后面其实不用算。而我只是要让同学了解，说如果你真的要全部算完，是要这样子，才叫做全部算完。这样懂吗？对，只有一个矛盾就矛盾了，哎，不行就不行了。好，任何一个矛盾就不行了。对，3个都不矛盾才可以说它不矛盾，所以不矛盾比较麻烦，要写3次。啊，矛盾比较简单，被你抓到一个矛盾就好，只要抓到一个矛盾就叫做矛盾。